给我做个什么？当你家的洗衣机出现刚才听到的这种声音，看看我们怎么去修。把洗衣机的门打开之后，我们用手去旋转这个桶啊，大家可以明显看到这个桶高低起伏很严重啊。现在这个口和这个胶圈是高一点，然后我们往这边转啊，现在是平齐，我们再继续转，我们可以看见这个桶的口已经掉下去了啊。有经验的人呢，就应该知道是哪里坏了啊。我们现在开始拆。像洗衣机里面的这种螺丝啊，我们用这个大有的这种起子机啊，配上一个套筒啊，非常好拆。如果用电扳手呢，也是可以，但是电扳手呢，感觉太大了，太笨重了。像这种螺丝，我们配一个长的套杆啊，拆这种螺丝啊，是非常的轻松。这台洗衣机很好拆啊，基本上没费什么劲儿啊。问题一目了然啊，就是这个三脚架这里断了，再给大家看一下。三脚架断了之后呢，导致这个桶不平衡。桶不平衡在运行的时候就会听到我们视频刚开始的那一种声音。然后这边是新的这个三脚架买回来，给它更换好了啊，把这个桶呢也大致的洗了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去用户家安装。安装的过程呢就没拍啊，现在听一下这个安装好的这种声音。声音也正常了，没有视频开头那一种声音，而且桶的运行呢也非常的平稳。